好，欢迎大家来到刘军教你玩彩课程。今天我们继续讲解一下快三的一个二同号技巧。那么今天讲解一个叫做连号连号开出来之后呢，3期之内开二同号这个可能性呢是比较大。首先我们看一下什么叫连号。连号呢，你记住总共是1、2、31、2、3、2、3、43、4、54、5、6这几组号呢是连号总共就4组，1、2、3、2、3、4、3、4、5、4、5、6是连号，号码连着的嘛，对不对当连号开出来的时候呢开二同号4、5、54、5、5呢就是一个二同号号码相同，两个数相同，2、5、5 4、5、5那么号码开2、3、4它也是个连号，对不对？2、3、43期之内呢开3、5、5二同号号码1、2、3号码1、2、3是连号连号之后呢1期没有开，2期第2期呢开出来开这个二同号开二同号1、2、3、1、2、6、3、6、6开二同号。那么2、3、4它是一个连号连号之后呢第1期没有开第2期开3、5、5 3、5、5呢是二同号。也就是说连号之后它容易开二同号只是呢当时没有开出来，但是呢它会在短时间内呢开出，我们可以适当的背投比如说1、2、31、2、3呢它就开了1、6、6是同号二同号3、4、5呢也是连号结果呢开了一个3、4、4是二同号。也就是说号码出现连号的时候，当前开奖结果是连号，那么它很容易去出二同号。当然是不是说一定会出呢？不一定，但是呢我们统计表明呢开出二同号的几率就比较大所以这节课呢非常简单，你只要记住几个连号1、2、3、2、3、4、3、4、5、4、5、6即可。好，今天这节课呢我们就讲解到这里下节课再见。